何不等我进了上海，再与你斗。雷光之名，一只浪者。 有点本事，有种跟我来山顶会会！ 这巨型散气之术看着花里胡哨，实则不难掌握。这黑风怪学艺不精，去了趟南海也不见长进。他刚才的几番变化，遗留了不少元气在此，正好小老儿收下来用。